中医呢不是纸上谈兵呀，本草呢更不是花里胡哨啊。每样本草所生长的地方呀，它都是带有灵气的啊。你看，像这里的话就是有山有水了，那这里的本草呢肯定少不了了啊。今天咱们爬这座山，你看，在这个小溪旁，丛林特别大，咱们看一下都有些啥好山货。走，爬这种山对我来说呀，完全是小儿科。我就说爬山讲感觉啊。来，朋友们，咱们在这里能看到一棵野生的重楼，重楼呢又叫七叶之花啊。你看这棵的话，估计呢长了4、5年了，有1片、2片、3片、4片、5片叶子。为什么说这棵重楼呀长了4、5年了？因为这个重楼和黄金啊，它在这个第1年幼苗的时候的话，它都是1片叶子啊。那这个重楼呢，就是特别好的本草了。走，咱们继续探索。这里又看到一棵梭罗，2级保护植物呀。对于在这个什么样的环境当中会生长出什么样的本草的话，这个大致人都是有把握的啊。你看，就比如说这个林区，咱们来的时候呢，我就说在这个沙里啊，一定会发现这个黄金，还有这个七叶之花，还有这个一朵云啊、回心草呀。你看像这些的话都应验了。这里啊就有点狼狈了，就像钻狗洞一样的。咱们在这里呢看到一棵野生的黄金，你看这个呢估计长了4、5年啊，不怎么大。在本草当中呀，这棵植物呢就比较实用了啊，它呢被称作这个红色液体的修复大师啊。来，你们看，它就是见血清，有的地方也叫它脑梗草啊。这个本草呢可以把它晒干以后用来泡水喝。咱们到山顶喽，你看这里的话有这么大一棵上千年的古树吧，你看2个人抱才能把它抱过来。然后呢，我赶上呀，很多人问我说这个有没有见过实心的竹子啊？你看，我的天，这一大片全是这种竹子啊，实心的。然后呢，我特意搞了一根，你看这个呢就是正儿八经的实心的竹子了啊。你看这个我是从中间把它掰断的啊，里面完全的是实心的。这个实心的竹子呀，很多人都是用来做这个工艺品的啊，因为它很坚硬嘛。我的天哪，这个真的是颠覆我的认知，我也是第一次看到这个实心的竹子。这不光是一棵好药材，你看种子红彤彤的，用来做盆栽也很受欢迎哦。咱们今天逛这个山呀，太费劲了，全是2米多高的一些蕨科类，还有呢这个竹子。